大家好，我是玄雄，今天是4月11号，今天拜银吼。那我们今天台北股市今天早盘的时候一度有翻红，那后来就开始杀了吼。那么现在目前为止吼，那中国那边主要了吼，现在是疫情了吼，他们上海还有现在连昆山，还有今天早上传来广州、苏州，哇，现在目前为止他们疫情越来越扩大吼。那么影响这些城市都是影响，都是对我们电子股影响来说是非常大的哦，巨大的哦。所以你看，你可以看到今天盘面上，其实我们台北股市今天下跌236点，那它不拢电子股喽哟哈。那我们看到上柜今天跌了4.3大点，那这是2%多哦，哦这个这样跌幅很重哦哈。我们的上柜哦，好，那么我们可以看到哈，今天。这一个重挫哈，那可以看到最主要有一个地方哈，电子类股哈，电子类股今天破底，给你破底，好，从这2月7号哈，那到目前为止破底，那我之前就这个不断一直跟大家说哈，要买电子股，你要特别哎，福兄注意哈，非常小心哈，那目前为止今天电子股今天破底哈。那当然你可以看到，你光看来台积电今天又到收盘到558，我上一次跟大家说在这边可以布局的地方，哇，真的这一波真的是电子股杀的是蛮凶的，因为现在目前为止那电子那也持续不断一直有传出坏消息，陆来陆追。好，那么我们这一波这一段时间来看的话，那说电子类股我们是做的非常少，灰熊的旧。那我一直跟大家说，你要操作要做哪一边，你要做这个17类股，17类股，这有那化肥啦，哦，还有像有特用化学，还有加上有那防疫概念股，哦，还有生技这挂这，哦，那当然我们在这边的话，我们是做的是化肥的，哦，化肥，哦，你再看17类，哦。还有呢，阿哥，钢铁类可以看到哈，钢铁哦啊，钢铁来说的话，我来讲诶，诶要做啥物件？不锈钢啊，不锈钢做的话是做哪些？2032，这新钢哦，新钢还有2030，张元今天在创高哦，今天在创高哦，哦张元还有2027大成钢哦，啊涨比较少哦。那最近涨比较少哦，这那是钢铁股哦。那当然接下来就是航运了哦。来，我们来看一下航运类股。那最近的话是有在整理一段的哦，经历一段哦。哎，现在不是一张不卖的哦，现在也都卖了啊，现在又买回来了哦，又买回长荣了哦。那昨天那传来哦，那港务局要卖阳明哦，要卖。1.5万张哦，1.5万张，其实对阳明来说，1.5万张其实是不多，没追了，但是那个让人家感觉的话，好像就会有影响到盘面，影响到盘面蛮大的了。那港务局他要卖1.5万张，今天其实就阳明就今天就收黑了。那今天阳长荣还有小涨，小涨都在红盘之上，红盘之上哦。啊，这是航运哦，相对那。这个从农历新春以来啊，那我们可以看到，可以看到相对电子股就非常非常弱，点住就灰熊流尾，那我就一直跟在这边一直提醒大家，在操作行在操作电子股你要特别特别小心，特别特别的注意。好，那我们今天就开始先再看一个东西你就知道了。来，我们看这是什么，费城半导体快接近嘛，没给没破底啊，吼，快要破底吼。在上周五吼，那费城半导体跌了2.4%，吼，2.4%算很重，非常重哦。好，那么再来看，这是纳斯达克，纳斯达克也是有跌的，跌了1.3%，吼，在上周五吼。好，那么台北股市现在目前为止就是来啊，都已经跌破了吼。那现在已经来到17048点哦，像这个指，现在目前为止的哈啊，
主要跌还是在跌电子股比较居多了哈。好，那我们来看一下今天要讲的一些重点的地方哈。来，那么我一直跟大家讲哈，现在有几个目前为止的重点啊。今天其实今天跌的地方哈，最主要是在跌这个疫情的哈啊，因为现在我刚刚一开始就说哈，上海，好，上海啦，哈，上海市啊，昆山，还有苏州，还有广州，目前为止吼，疫情有持续有比较大的冲击，因为电子股就等足够吼，就会比较大的影响吼，电子股吼比较大的影响吼，电子股吼这，那目前为止吼，你们可以看到说俄乌战争吼，那情势现在目前为止吼未了吼，那么现在就看起来的话是拉长了，那所有的一些原物料的话吼，还是会大乱吼，甚至到目前为止吼。那结构大乱哦，而且互相然、啊、后互相然、啊、后那俄罗斯和西方国家吼，欧美国家、西方国家就在互相制裁吼，那互相制裁，那其实都是大家都伤害啦。那有没有人得利？公子、啊、当然有啦吼，还是有人得利啦吼。那谁得利啊？美国啦吼，美国他们有得利啦吼。好，那么疫情，我们今天吼，我们。也是我们这几天吼，咱这几天啊，拢都400多例啊吼，今天也是400多例，今天439例吼，啊，今天公布的是昨天的啦，哦，啊，今天公布是我们疫情是439哦，那在这边还是跟大家讲一下吼，那如果有你还没有打满哦，打满的话吼，那个疫苗的话吼，赶快去打哦，那就是。身体状况好一点的时候赶快打齁，那这是一个重点的地方啦齁。那好，那目前还有就是高油价齁，起码油价跌高10块了齁，那当然是产生了高通膨齁。那再接下来齁，我们现在目前为止啦齁，在目前所感受到的齁，都先齁，美国联准会齁，他们当然在已经三月份已经升级一次齁，那在五月份齁啊可能会升应该齁会两码齁。会有升息两码哦，两码都是差不多0.5%了。会升息两码，还有加上要收回 QE， 哎，起码公要收回950亿，哦，每个月哈，预计哈，每个月哦，要收回950亿啊。但是这个是收回来说的话，是收回债券啊。这个 QE 东西主要东西债券哦。主要是债券啊，但是还是一样啊，市场上就资金就少掉了，那是赶快利息了，那是也降了哈啊，但是它减少的地方是在债券哦，好，加上最近可以看到哈，那为什么哈？那美股的话，那边的话，高科技类股为什么会跌？那是因为哈，现在原因呢，现在目前为止哈，就是高通膨的时候哈，变成哈高通膨，现在他们美国的影响直接影响到什么？啊，够这升息这，直接影响到他们的债券，十年期债券今嘛是多少？现在是2.7%，2.72%，十年期公债，好，今嘛2.72%，其实2.72%说实在是非常高的哈，非常的高呐哈，因为很多像高科技类股来说的话，他们本益比高，那可能连。他们的殖利率连2.7%都没有、哦啊、那很多机构法人就觉得说、哦、那我干脆就直接 卖掉就好了、啊、直接卖掉啊，提现金，不然的话我就去买债券嘛，这样子就好了、哦、当然啦，这个 2.7% 的债券可能他的买气可能不会那么强的啦、哦、买气不会那么强的、哦、他们就会认为说 2.7% 的话，那我就直接买我举例来说啦，我直接就是买 2.7% 的十年期公债就好了，我不用去冒那个险，所以变成说在股市来说的话就会变成很大的压力、哦啊、就会 有一些比较大的压力、哦、震荡会比较加大、哦、震荡会加大。好，那么这是目前啦、哦、那这单第二季开始、哦、好，来我们看一下、哦、这是在4月9号、哦、4月9号10号然后礼拜天公布哈，十一号今天哈，今天公布439例哈，那么还是要注意一下了哈，马歇尔今还没有打满疫苗的哈，赶快去打满了哈，赶快身体状况好的话，赶快去打哈。好，
那也当然也冲击到我们今天整个盘面上，你再看到其实今天的防疫概念股的话就是非常非常的强劲，然后我们 来看一下，先过来登来看一下先。来，我们其实我们今天的防疫概念股，可以看到宝林富锦啦，还有 ABC 啦，这东西用的啦，还有美德一啦、泰博啦，还有亚诺法、瑞基，这些都是有关于这几档股票，都是有关于像是那有关于是筛检剂，还有加上还有一些，那么就是还有一些防疫概念的的东西的哈，都、就是瓜高比了，今天都很强劲，涨停板，都涨停板哈。那还有另外一个就是另外一类的话就是什么，我们可以看到另外一行的都是，另外一行的都是秦宇生哈，这都、就是这是台那肥料了，它哈这是肥料了，它刚才肥料的哈，来。还有像东碱今天有涨停板哦，点到涨停板啦、还有汇光哦，汇光也涨停板哦，那阿寇另外一支啊、当然就没有在这边了哈、当然还有像还有一档新农哦，李佳新农也涨停板啊，台肥今天是涨比较少哦，嘛是有起啦，起两块半左右啦吼，台肥嘛有啦吼，好。那么这些今天肥料股还是很强劲的哈，那下个是强的哦哈。好，那么这是今天目前为止排名上比较强势的哈。啊，你讲弱势的哈，其实今天的弱势哈，一些股票哈，就是比较有看头的东西哈，都是那都要金豪科啦，哦，还有盛群啦哈，这些啦哈，金豪科、盛群啦、立台啦哈，这个这些啊，还有像金鸿然后这个哈，结果哈。好，来，我们来再继续看哈。那还是要在操作的时候，你还是要自己要特别注意一下哈。哦，自己要特别注意一下了。来看一下哈，航运股哈。那我们就讲航运股了哈。那目前为止，航运股哈，不要乱杀哈，不要乱杀哈。啊，你想讲真的买也买太多的话哈，你要设点减码哈，减码哈。真的要减码哈啊！现在可以减码了哈，要减码一点点，因为你们买真的买太多的话哈，要减码哈。来，那这个俄乌冲突哈，苹果就已经在第二季哦，就这一季要砍单20%哈，这很重要，也是重点的哈。这个已经是在3月28号就已经开始说了，不是嘛哈？我们是从2月7号我们就开始在电子股，我们就比较少在做了哈。好，那么这一波段。很可惜啊，没有，某一棒康了哈。那我们也想说，我们那现在目前为止哦，其实在这段期间哦，还有很多股票可以操作的哈。买阿古金嘴锅皮让它炒走哈。那如果说我们就尽量说保留现金这样子哈，保留多一点点现金，然后再操作哈，这样子这段期间哈，当然最重要还是要掌握产业哈，掌握产业好。来，那这个3月10号就已经。这已经给你这个荷兰兄弟啊，给我们答案了，这俄罗斯他要禁止肥料出口，他们是全球最大出口国，肥料出口国，那要禁止，他们要禁止出口，那当然中国就马上就说释放出大量，但是中国他们释出来的话，他们是在哪边？他们是释出在氯化钾，他们是释出氯化钾。氯化钾，因为肥料有很多种啊，哈，你刚刚这几种，你再看，肥料有这么多种哦，那钾肥就有，还有分哦，还有分硫酸钾，还有氯化钾，哈，那固分哦，那还有分哦，那还有分好几样哦，它的功能也不一样哈，来啊，中国这个释出300万吨哦，其实这跟我们台股的。那个1708的东碱有没有一样？我赶快，不一样。那它这个释放是硫化钾哦啊，那东碱做的是硫酸钾，哎，我赶快，好像这不一样哦，它们的功能不一样哦。来，那这东碱
在4月8号都是礼拜五哈，涨停板。好，今天今天再涨停板，再涨停板。我当时跟你讲的，我在这边，在这里哈，我有叫你哈，我叫你家吼，你不要再追哦，阿妈爱别掉哈。等他拉回的时候，拉回在这里，我跟你说要布局，要布局，因为什么？因为目前来看的话，他们会持续的会禁止出口，禁止出口来说的话，而且中国那边他们所释出来的跟东检不一样，他做的东西不一样，当然你也是看，今天再创破段新高，今天再涨停板，今天再涨停板，东检，当然不一样了，这是3月14号的开始跟你说的，来，那我们这之前已经有做一段了。做一段吼，这已经做一段啊，这之前都做一段了吼，有短短的七个交易日而已吼，16.9%，吼，这是东碱吼。那么很可惜啊，这张股票吼，这张股票到今天吼啊，今天是下跌了吼，今天下跌了，给你搂了吼，今天跌了0.45%了吼，今天跌了0.45%，收在12.6%吼，啊，我嘛无赚钱，到目前为止还没赚钱然后。再等看看，然后中石化吼，那这是中石化了，我认为还有机会了吼，稍微再等待一下吼，再等待一下吼，这是中石化，今天跌了0.45元吼，0.45元吼，来再来看，这是系统电吼，那系统电可以看到吼，最近的系统电吼也是算蛮强，今天电子股来说的话吼，很少说有能够这么强的吼，妈。啊，无讲啊，你讲今嘛目前为止，你可以看到，今天再创波段新，再创波段高吼，再创波段高，你可以看到它是这样走的吼，你看，它还是这样持续往上慢慢推升，慢慢推升吼，系统电吼，它是做储能的设备吼，那还有晶，当然它有晶片吼，它储能设备还有晶片吼，当然还有其他的了吼，它还有做那。胎压侦测器，好，胎压侦测器，蓝牙的胎压侦测器，好，这系统电，好，那么这当然最主要，现在目前为止还是在蓝牙胎压侦测器他们主力的产品，好，那这是系统电，好，这今天在创波段高之后有稍微拉回，很正常，很正常，哈，这里系统电，好，那现在目前为止，到4月8号了，就到上周五收盘，哈，还在多少？98.2美元吼，我靠，这背后离吼，西德州原油吼，那还是高价了吼，或是高价吼啊，高价在操作上的话，当然会有一些不一样吼。那可能像聂公村电动车的话吼，电动车现在目前为止吼，那我嘛是跟你讲吼，这种已经是涨一段了，电动车都已经涨一段吼，稍微再等待一下吼，稍微等待一下，不要着急吼。其实现在目前为止吼，在操作吼，就像这档股票吼，那。现在目前为止，这是我要讲的是台积电，台积电今天又拉回到3月16号的收盘价，3月16号来公开布局的收盘价，那么这是台积电，这是台积电，那么台积电有没有机会，有没有机会，我认为啦，你如果用长线来看的话，我跟你讲，你不要做短线，你要做长线，长线来看，但是啊，如果像那其他我们就不说了，因为现在半导体你可以看到费半的话也将近快要来回测前波的低点，好，那操作上的话，那你还要懂，一定要了解这个，你一定要了解这产业，我们都是从这掌握产业这样子来操作的，那么今天那我们时间也差不多了，那如果想要跟我们一起来操作，你手边股票你如果你啊，今嘛突然手边的股票你不知道如何处理的话，吼，怎么办？没关系，你可以到赖生活圈来这边来询问，你可以到这边来询问，或是来电，都可以，那么今天我们就先到这里了，也欢迎你可以来跟我们一起来进场，来进场来操作，那我们今天到这里，那也祝你投资顺利，我们明天见喽。本投资公司与所推荐分析之客也有大证券无不当之财务利益关系，以往之绩效不保证未来获利，本节目资料仅供参考，投资人应独立判断审慎评估并自负投资风险。